有罪。目睭两个问号哦，你啊。哎，莫安尼看，你大个。哎呦，我甲你就是袂歹，什么你搞看呢？搁安尼看呢？我是来罗坤呢，你知影无？罗啥棍？两个人好好唱一下，一条手巾仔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一条手巾哦。你送我一条手巾啊，我会永远陪在身边。我无论千年也是万年，请你唔通放袂记。人家都以为说陈英杰只会唱歌，其实他戏演的不错。马上来一个离婚记，好不好？哎，怎么算？啊！怎么样？较紧的啦，穿衫穿较紧，然后饲你要吃食饭，紧。今天我不太想去，你麻烦你跟市长说一下，我有事情，好吧？什么有事？人讲讲好啊啦，袂使安尼啦，较紧的啦，凊彩拍的啦。查甫人爱选择查甫人，莫安尼，安尼拢查某哪出头哪会使？我想要告诉你一件事。啊，什么事？我们两个不和。啊？我觉得这一段婚姻，可能应该是到结束的时候。你即马讲啥？你即马讲啥？咱即马才结婚尔呢？啊，结婚就要到结束，什么意思啊？啊，你看足无的哦，你哦，哈？我坦白甲你讲，我甲你演这戏，刚刚无什么。这个时阵。等，我再来一次。要奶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用奶来，换一种哈。张飞，人饲你要请食饭呢。今天我今天不想去。不要这样子啦，我们跟他讲好了。啊？我们跟他讲好了，无去袂使啦，歹势啦。我今天心情不好嘛。慢点啦，我陪你去啊，好不好？我不啦。干什么？被吓呀！我塞太紧。我不啦。还要继续演啊？要。坏了，从头到现在还没好好听到一首歌。来，陈英杰小姐给我们唱一首歌。我唱最近我出的一张片子里有一首。好。好我嘴。好我嘴，来，不要想拍哦。予我醉，唔通予我心碎。予我醉，予我醉，予我来饮予到有开。虽然我心要分开，心肝刺痛，手指。谢谢。刚才讲到一半，以前我们在嘉义的时候主持节目的时候，贺一航其实那时候还是歌星呢。哎呦，唱那个苏拉拉鼓的歌曲还蛮有味道的。以前这个歌唱起来蛮适合我们的年纪，对不对？起码唱起来是。现在还是很适合，什么西门町，什么雨夜的西门町啊。在一个寒冷冬季。这个好不好？哎，他不会弹呐。这开玩笑，孔腔哎。哦，你短来。啊，真的不会弹呢。雨夜的西门町。哎呦，哦。调子不对呀。在一个。太紧张。在一个寒冷冬季，大地披上寒意。哎呦，我独自漫步在雨夜的西门町，望着那绵绵细雨，孤单地等下去。
你忘我，我也忘你，默默无语在心底。你不说话，我也不语，就是这样，我爱上你。哎呦，还有人叫安可，因为这个画面很难。我的后援会来了，我的后援会来了，终于到了的。这个是你要对自己有自信，干嘛你的后援会？你的后援会一个都没有，还是他们叫。其实你真的，你除了脸变了，其他都没什么。我是颜面神经嘛，不是颜面神经。我刚才在旁边，我真的很感动，因为以前你唱这歌的时候，你跟现在比啊，那个脸的宽度差了1倍，真的差了1倍。哎，你有一条歌，想要给你点一个小题。哎呦哎呦，蓝蓝的天，蓝蓝的海。哎呀，说到那10几年这驴大哥这个歌流行的时候，你在台上唱，我在台卡看，哎呀，一个俊俏的少年，实在是很难想象。脸哪里你们大家到底是捧人家还是在宽1倍？你看宽2倍，他的脸现在当场缩掉，缩成蓝蓝天蓝蓝。哦，哇赞的，像哇，我那个驴大哥也对吧？蓝色的，这是蓝色的，不，这不是天，蓝的天，蓝蓝的海。哎呀，终于把他考倒了。搞错了。哦，这弄错了吧？大家都以为说孔锵永远不会出问题。当时我年纪小，我倒是觉得，其实他刚刚个人的感情表现的是够了。我们应该请陈英杰他们合唱的那个男女对唱的歌。什么救罪？目睭两个问号哦，你啊！哎，莫安尼看，你大概。哎呦，我甲你就是袂歹，什么你够看呢？搁安尼看呢？哎，我是来罗军呢，你知影无？罗啥骨？两个人好好唱一下，一条手巾仔，好吧？好不好？一条手巾哦。为安怎你要离开？请你唔通搁再相比。敢是去嫌阮的过去？请你唔通黑白怀疑。既然你决定要离开，定爱保重你自己。你送我一条手巾啊，我会永远陪在身边。我无论千年也是万年，请你唔通放袂记。哎呦，好哎！太低了，所以他要高八度唱。如果再高一点，你孔锵，你开弄一阵的关机。炮罐唱片。好。